现在来到我们法拉盛好声音第10届总决赛，今天我在准备礼物奖品。OK， 冠军将获得由广西青年学友会奖励1000块现金，我们亚军那就有这个钻石跟银的 bangle， 钻石银的 bangle， 这个市场价也要几百块的了啊。然后季军也是钻石跟银的系列，季军 OK 好。然后这个我们最佳票房奖，还有最佳票房奖其实已经知道了，就是的买桌越多的也有奖的 OK。那这个冠军也是钻石跟银的 bangle， 冠军最佳票房奖的冠军。然后还有这个最佳票房奖亚军，钻石跟银的系列，这些对，都是钻石跟银的系列。然后季军也是钻石跟银的系列。好，还有一个奖是最佳造型奖。OK， 我刚才忘了，现在反正有 OK， 我现在准备最佳造型奖也是同一个系列，钻石跟银的系列。那钻石跟珍珠的系列 ，OK， 好，对，大家加油哈，加油！还有奖杯的，对，这些都非常好，为我们人生加添色彩 ，OK， 这个是由 Lina May 珠宝YouTube 珠宝频道，就是我自己送出来的。我也非常感谢所有的歌手参与这个活动，因为没有我也希望大家在这个舞台上绽放你的精彩。OK， 我们一起令这个舞台更精彩。谢谢大家，10月24号见。